同样是篡位，为什么曹丕篡汉没人说，而司马家族篡位却遭人唾弃？这里是瑞历史，订阅我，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趣味历史。公元266年2月8日，司马炎逼迫魏元帝曹奂禅让，即位为帝，定国号为晋，史称西晋。司马炎篡位，魏国灭亡，成为三国中第二个灭亡的国家。司马家族用了三代人的努力，终于篡夺了曹操一手创下的基业。公元220年，魏王曹丕迫使汉献帝禅让帝位，曹家篡夺了汉室的政权，而仅仅40多年，曹家政权就被司马家族取代，真是令人唏嘘。为什么世人只看不上司马家族篡位，而默认曹丕篡汉呢？第一点，司马家族三代人接力篡位曹魏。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时，听说司马懿的名声，就派人去请司马懿为官，但是司马懿觉得曹操是权臣，不想屈尊在曹操之下，就以有病为借口拒绝为官。曹操曾经派刺客去司马懿家查看，司马懿表现得真像大病一样，躺在床上一动不动，曹操就没有再过问。可是等了几年，司马懿还是活得好好的，估计曹操也知道这家伙装病。于是208年，曹操再次派人去叫司马懿为官，并且叮嘱侍卫直接抓过来，司马懿为了活命只能出仕。曹操安排司马懿在曹丕身边工作，曹丕很欣赏司马懿。可是有一天，曹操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梦见三马同槽，于是对曹丕说，司马懿有疑心，我们得防着点。可是这时候的司马懿是曹丕的智囊，并且兢兢业业，曹丕当然不相信司马懿有疑心，数次帮助司马懿开脱。后来司马懿还支持曹操称帝，曹操彻底对司马懿放心了。219年，司马懿升任太子中庶子，佐助为太子曹丕。公元220年，曹操去世，曹丕接过曹操的权力，于同年逼迫汉献帝退位，自己登基为帝，国号为魏，三国鼎立的局面形成。曹丕登基为帝后，对于司马懿更是相当器重，任命司马懿为尚书。魏晋时期的尚书实际上就是宰相。不久，司马懿又转督军、御史中丞，封安国相后。曹丕出征孙权，都是让司马懿坐镇后方，而曹丕回到洛阳，则让司马懿负责东征孙权的事务，并且把司马懿比作萧何。可惜的是，曹丕在位7年，英年早逝，传位给儿子曹睿，让司马懿和曹真、曹休为三位辅政大臣辅佐曹睿。曹睿登基后，随着曹真和曹休的去世，慢慢的司马懿就成了魏明帝曹睿唯一可以倚仗的大臣。可是怎奈曹睿也是个短命鬼，只活了33岁，在位13年驾崩了。曹睿去世时，儿子曹芳才7岁，根本不能掌控大权。曹睿也指定了曹爽和司马懿辅佐新君，可是由于曹芳太小，必然会有大臣专权，曹爽就利用曹氏家族排挤司马懿，结果大权被曹爽掌控。等到曹芳成年，曹爽都不想放权，司马懿则用装病骗曹爽，让曹爽放松了警惕。没想到高平陵之变，司马懿利用自己的3000死士，趁着曹爽和曹芳外出之际控制了洛阳。司马懿还利用心理战骗曹爽投降，这样可以荣华富贵一辈子。最后曹爽动摇，放弃抵抗，同曹芳一起回城。回城后，司马懿就对曹爽党羽进行了大清洗，曹爽等人被灭3族，司马懿掌控魏国大权，并且把曹氏家族的子孙都放置在邺城，不让他们相互来往，就是相当于软禁。从那以后，魏国大权被司马懿掌，司马懿用长寿熬死了魏国3代君主，最后完成了掌控大权。司马懿掌控大权2年后就去世了。司马懿死后，他的权力传给了儿子司马师，司马师继续巩固了司马家族的权力。曹芳不甘心权力被夺，想要策划夺取司马家族的权力。司马师提前知道，还废了魏帝曹芳，改立曹丕孙子曹髦为帝。司马师死后，由弟弟司马昭继承大权。曹髦因为也不想被司马昭控制，带人攻打司马昭，不过被成绩所噬。司马昭又立曹操孙子曹奂为帝。司马昭活着的时候，虽然大权在握，还是没有能登基为帝。司马昭死后，他的儿子司马炎逼迫魏帝退位，建立晋朝，彻底篡权成功。所以司马懿用长寿熬死了曹操、曹丕、曹睿3代君主，终于在寿命快要结束时掌控大权，并且在两个儿子一个孙子的接力下，终于篡夺了曹氏的政权。不得不说太有毅力。但是利用人家主少篡权，还用了3代人才完成篡位，
不得不说挺让人唾弃的。关键司马家族的权力是建立在曹丕和曹睿对司马懿的信任上，但司马家族却辜负了曹家的信任，把人家江山夺了，确实说不过去。第二点，曹丕篡汉是顺应历史潮流，而司马家族篡位完全是乱臣贼子。魏国其实算是曹操一手建立的，当时东汉末年，民不聊生，群雄并起，讨伐黄巾军，又因为董卓乱政，各地诸侯纷纷讨伐董卓。汉献帝虽然是汉朝的皇帝，但是已经无法约束群臣，董卓更是把汉献帝当成傀儡，夜宿皇宫，无法无天。董卓被吕布杀死，董卓的部将又攻打吕布，致使汉献帝在董卓的部将李榷和郭汜手中辗转。后来是曹操接回汉献帝，给汉献帝以君王的地位，虽然曹操挟天子以令诸侯，但是算是给汉献帝安静的生活。这样的乱世，曹操崛起，想要统一江山，还民众一个稳定的生活。不过曹操没有能完成统一，就结束了生命。曹操之后的曹丕接过权力，就逼迫汉献帝退位。当时三国形势已经形成，曹丕登基势在必行，汉朝已经成了过去，没有必要再用汉献帝的招牌了。魏国的一切都是曹操置办的，包括文臣和武将都是冲着曹操的名声投靠过来的，跟汉献帝关系不大。而司马懿的势力完全是因为曹丕和曹睿对司马懿信任给他的权力，这个权力是让司马懿辅佐新君的，而不是用来篡位的。司马家族是依仗着曹氏的信任，最后利用皇帝年少篡权成功，这点确实很恶心。第三，司马家族当街是杀君主曹髦，开了公开弑主的先例。当初曹操专权时，汉献帝为了摆脱傀儡的命运，竟然想通过衣带诏令董贵人的父亲设法诛杀曹操，最后事情败露，被曹操发现，曹操将参与人员诛杀。虽然汉献帝想诛杀曹操，可是事情败露，曹操并没有杀汉献帝，也没有废除汉献帝，而是把女儿嫁给汉献帝。而司马家族中司马氏掌权的时候，曹芳也想摆脱傀儡身份，曹芳和大臣想废了司马师，后来事情败露，司马师诛杀参与政变的大臣，并且直接把曹芳给废了。后来的魏帝曹髦也是不甘心被司马昭控制，想诛杀司马昭，结果被司马昭的亲信杀死。司马家族当街是杀君主，让人唾弃。第四，司马家族言而无信。司马懿发动高平陵事变时，他派人对曹爽说，让曹爽投降，并且指着洛水发誓不会加害他。曹爽一看司马懿这样说，才放弃抵抗。最后司马懿背信弃义，杀了曹氏家族几千人。很多人会说这叫兵不厌诈，但是司马懿掌控大权后把曹氏家族都关了起来，不让他们来往，这真的说不过去了。后来东晋时，王导给晋明帝讲了司马家族如何夺取的大权，晋明帝听后自惭形秽，认为这样的名声国运怎么兴隆，司马懿的孙子都对于先祖所做的事情不耻，那么世人会怎么想呢？第五，司马家族掌握大权，建立晋朝。可是由于司马家族后人不争气，致使五胡乱华。司马炎统一全国后，前期励精图治，国家一片繁荣的景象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司马炎后期开始骄奢淫逸起来，不能处理政风腐败，党派乱起，宗室权力扩张与外族内迁等问题，为后来的八王之乱埋下了隐患。公元290年，司马炎驾崩，传位给儿子晋惠帝。晋惠帝是个治理低下之人，百姓受灾，他竟然问大臣，百姓受灾为什么不吃肉呢？有这样一个昏君在位，终于爆发了八王之乱，让晋朝元气大伤，最后在316年西晋灭亡。西晋灭亡后，北方地区被少数民族攻占，很多氏族南迁建立东晋，北方地区一时间建立了16个少数民族政权，他们之间相互攻打，致使民不聊生。所以司马家族靠篡权上位，可是由于子孙不争气，致使国家混乱数百年，人口锐减，直到隋唐时候国家才再度统一，繁荣昌盛。曹丕篡汉虽然名义上来看是曹魏代替了汉朝，但是在当时那个华夏格局来看，汉王朝名存实亡，到处都是割据势力，汉帝就跟东周周天子一样了，只是一个权力的象征物。曹魏的基业基本都是曹操一手打出来的，一步一步发展势力才能统一北方，所以不管是在当时还后世，曹丕篡汉已经无意义。再看看司马氏，司马懿熬死了曹操、曹丕、曹睿三代君主，最后在高平陵发动政变，杀死曹爽，并将曹氏一族屠戮殆尽，
自此，曹魏军权落入司马氏的手中，而后司马懿孙子司马炎逼迫魏元帝曹奂禅让，成为晋朝开国皇帝。司马氏篡位的时候，魏国在当时是最强的势力。司马氏三代人通过一步一步阴谋诡计，架空君主，弑杀君主，最终发动叛乱，夺得最高的位置，可谓名不正言不顺。曹魏政权在三国中是最强大的势力，虽然不是一个大一统王朝，但是统一了北方，为后世一统打下了基础。历朝历代晋朝可谓是最没存在感的大一统王朝，更是在大一统31年后就换都城。晋朝第二位皇帝司马衷是历史有名的傻子皇帝，何不食肉糜就出自此人之口。西晋开历史倒车，减弱中央集权，大封诸侯王，地方皇族之间杀戮进京，造成八王之乱，当时社会经济遭到严重破坏，导致西晋的亡国和近300年的动乱，使之后的中原北方进入五胡乱华时期。五胡乱华是对汉人的灭族之灾，胡人对汉人进行残暴的通知，残杀掠夺，使得华夏人数目剧减，农田荒废，书籍文物被损毁。这个时期的黑暗让人无法想象，可以说这跟晋王朝有着直接的关系。